不好抽还是酒不好喝？抽什么不好？偏偏是碰感情。一见钟情的原因，就是我的眼里只有你，只有你才能救我命。总用相见赋予小本地平，可不可以给我你的微信？可不可以来了解我的内心？可不可以能给我你的微信？你要记住了我和你的秘密。为什么晚上总是有星星？为什么你的眼里总是亮晶晶？为什么可乐总是要加冰？为什么连你的心跳我都想用心听？走在路上，我请你一定要走我的右边。你爱吃的水果一定要提前买好保鲜。奶茶蛋糕虽然不能每天，要是懒得起床，我就会送到你的嘴边。